你看，它出来金黄色的，哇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们的视频，我是 M。今天呢，我会开箱这一款 Philips 的空气炸锅。然后这款空气炸锅呢是今年推出的，价钱也是在 Lazada sales 的时候买的，大概是314块，所以我觉得是非常的便宜，比起它的官方网站还是卖499令吉的。然后这款空气炸锅呢，就讲到它很厉害，它有什么欧洲气旋科技，然后它可以减少98%的油脂含量。其实我是非常的犹豫，空气炸锅是不是能做出这么好吃的东西？就它炸出来的东西是不是跟平时油炸的那个质量是一样的？所以我会做一个小实验，就是用这款空气炸锅呢，就会做出几道非常普遍的那个空气炸锅的料理。话不多说，我们现在就看一下这个空气炸锅是怎么样的。这就是我买的空气炸锅啦，然后这款空气炸锅呢，我是买黑色的，因为我觉得黑色就比较耐肮脏。然后这款黑色其实它整个那个质量是看起来非常的华丽，就是亮晶晶的，其实是可以照镜子的。然后至于操作呢，你看是非常简单，它就只有2个这个转转的。对，一个呢就是控制那个温度，另一个就是控制那个时间，就是那个 timer。然后这里呢也是非常的简单，就是把它开起来，然后放你要炸的东西，然后就关起来。如果你要洗的话呢，也是非常的简单，你只需要把那个按钮就是推起来，然后你就可以把它的里面开出来，然后就是洗了。然后还有另外一个重点就是呢，它是不粘锅材料的，所以是非常容易的清洗。当然你不可以用那种粗面的那些洗碗布洗，不然它就会刮到。然后它也是可以放在那个洗碗机里面洗的。然后在这边上面呢，其实它有几个图案，就是会显示一些比较常见的那个空气炸锅的食材，它们所需要的温度跟时间。我相信这样的开箱呢，你们是不满意的，所以呢，我会做一个小实验，就是准备几个常见的空气炸锅的食材，然后用这个炸锅炸出来，看它的那个质量到底是怎么样。Let's go！ 第一款料理呢就是三文鱼，所以三文鱼呢，我首先呢就会帮它解冻，然后呢我会用这个吸油纸把这个三文鱼的水分吸干，然后我就放一点盐去腌制它，大概一个15分钟。所以呢这个鱼就已经是腌制好了，现在就是要把它推进这个空气炸锅。其实这个 Philips 呢，它有推出一个 APP 叫做 Nutri App。它就会教你用这个空气炸锅来做不同的料理，所以刚才呢，我也是有翻开那个 Nutri App 来看一看。然后用三文鱼的话呢，它大概只需要一个16分钟，180度。所以现在我们就开始吧。所以这个推非常的简单，就这样，非常轻的推它，然后它就是这样的。然后现在就把这个三文鱼放进去，然后把它盖起来。OK， 然后现在开电，然后时间呢我就调个16分钟，然后温度呢就180度，然后你们可以听听，其实它的声音就是风扇的声音，不会讲到非常的暴力，它那个空气的出口位是在后面的，所以这边其实是有风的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可以做的东西就是静静的等，然后等待这个三文鱼出锅。跟大家报告一下这个空气炸锅的进展。刚刚我就在做的时候嘛，我就闻到有一股那个塑料味，所以就吓到我，我就快点跑进了厨房看一看，然后就发现，哎，这个空气炸锅怎么它会有那个塑料味？所以我在那边站着，我就感动。然后呢，之后呢，它就慢慢好了，就是开始出那个三文鱼的味道，所以我就觉得应该是第一次开这个空气炸锅之后，它是会有一点点 plastic 塑料的味道。然后呢，现在由于那个出口风一直在出那个三文鱼在烤的那个味道嘛，所以呢，我现在就开这个油烟机，因为就是不要等下整个厨房也是会有那个油烟，虽然现在是没有这样多油在这边喷啊，只是那个烟味还是有在的。好啦，现在就把它开出来看一看。哇哦，很美丽耶！你看它那个皮蓬蓬了。很美丽耶，真的很美丽。我真的是跟着那个食谱放那个温度跟那个时间，你看它出来金黄色的，哇，好脆哦。然后那个颜色真的是蛮很美。
我就是怕它会烤焦这样，然后它真是很美。可是如果你们是不要太熟的话，你们可以就是把那个时间再放少一点。现在我要试吃这个三文鱼，哎，哇！我看那瞬间嘛，那个汁流出来啊，它里面很嫩耶，就是它那个油脂啊，还有里面就是很 juicy。你可以看，你看咬这块，它里面还是很多那个油脂在里面，就是完全不会干，不会讲烤出来啊、炸出来，它里面是干是不会啊。然后那个皮太脆了，脆到我这个牙齿根本就是需要时间咬它，因为我是戴牙套嘛。第一道料理成功。下一个料理呢，我就是要烤鸡翅，然后这个鸡翅呢，我是用了 BBQ sauce， 就是那个烧烤的那个味道腌制了一下，然后现在我们就把它放进那个空气炸锅。感觉上这个空气炸锅是可以放到4个鸡翅膀是没问题的，是刚刚好的，而且还有味。好了，现在就把它放进去这里，盖起来。然后呢，温度就是调个180度，跟上一道一样。然后那个时间就放20分钟。然后这个气炸锅呢，其实你可以中途把它拿出来了，虽然那个时间还没有到，可是如果你觉得你有点不放心，想要看一看的话，就直接把它拿出来，然后那个电源它就会关掉了，它会自动关掉。然后我看一看我的鸡翅，已经是这样了。我觉得我要翻一翻面吧。就是给它这边也是焦焦的，因为这边已经是焦焦了，然后我就把它翻个面，让它颜色更好看。推进去，它就会继续烤了。时间大概还有一个10分钟吧。给你们看一看烤鸡翅后剩下几多油，你看哦，还在滴着哎，4个鸡翅烤出来的油是这么多，所以这个确实是能减脂。你看鸡翅已经好了，看一看这个颜色。哇，真的是超乎我想象耶！其实真的是很美耶。它就是除了它这种边边啊，这种就是鸡跟命这种尾呀、它那个鸡翅的尾端会比较黑之外，你看其实它的颜色，就比如说这一方面嘛，蛮美的。然后我是有擦那个 BBQ sauce 去腌制嘛，然后你看就是那个 BBQ sauce 是有蜜糖的，所以你会看到就是感觉上就是有那种糖色在上面啊。然后它算是烤得蛮不错的。当然，你看这里就是可能还是比较下方，它就没有什么，就是那个颜色不会讲很深，可是这里这 part 就很深，所以我觉得我是蛮满意的。现在就试吃一下这个鸡翅膀怎样？我现在就要试吃这个鸡翅啦，你看烤得真的不错。它里面不会很干，你看这个油水还在耶，很juicy，就是很水嫩。它的外皮是没有这么脆，它就是像平时烤鸡这样，它不会脆像烤炸鸡这样。可是你就会吃到那个 BBQ sauce 的那种甜味，它跟那个平时那种烤鸡翅其实是还原度很高哎。而且它不会像烤鸡翅，有时就会烤得比较浓，因为你要控制那个火候嘛。如果是用空气炸锅，就不会有这个问题哦。下一道呢是薯条，薯条呢我是直接从冰箱拿出来的，是没有解冻的，所以放了薯条大概是1/3的分量。然后现在我就把它放去空气炸锅，用180度15分钟，然后再看成果怎样。放下去，然后调180，15分钟。薯条好了，我们现在就打开来看。OK， 给你们看那个颜色，我把薯条整盘就拿出来了。其实你这样看一盘的话，其实颜色也是很美丽的，就它不会是那种真的是很不均匀，就是有一些就是特别的黑，一些就是特别的白，就感觉上不熟。其实你整盘拿出来看起来真的是还蛮有食欲的。因为我是烤15分钟，其实它不会很干，你看它家的水分其实还在了。就不像我之前烤那个用烤箱烤的时候，因为我之前用烤箱它就比较久，大概要40分钟。可是问题就是40分钟后它又会太干。可是如果你放短一点的时间的话，感觉上它还不熟这样，就很难控制，然后时间就慢。可是这个呢，15分钟来讲算是非常的快，就是大概就是刚才走一现在就15分钟了，就在客厅走一走。现在我是一个比较
焖，烤到比较焖的，所以呢，有一些可能这种它就在比较边缘或者是在比较热的地方啊，它就会比较容易黑。试一试。这个就比较酥脆，所以我是觉得可以接受，至少它不是烤焦的那一种程度，尤其是这个它的那个炸物的味道比较重，那个油烟味道可能还比较烤焦。最后一个料理呢，我就选择炸鸡块，就是哪个，然后这个鸡块呢，我是选择这一种有面包糠裹着的，然后看一看用空气炸锅炸会变成什么样子。盖上去，一样我就是调一个180度，然后我也是调15分钟。看一看，真的是还不赖嘛。其实我觉得15分钟有点多，就可能你炸一个12分钟的话，可能颜色就没有这样焦。可是看你个人，如果你喜欢吃比较深色的话，就15分钟是刚刚好的。而且你看，它就是有一点点像之前那个三文鱼一样，它就有点碰，就是它会膨胀。这个鸡块呢，我是没有把它中间的时候翻出来的，是真的是原汁原味这样放，然后是这个颜色。然后你看看它的背面，其实颜色没有相差很多，根本是没有差别了。其实可能这边在上面的时候还会有点焦，可是在后面下面的时候就是这样。现在我试吃一个，很好吃哎，很嫩哎，它不会讲里面干了。你看，其实它里面不干，就是吃到外脆内嫩。对，这个就是这个用词，外脆内嫩。这道也是非常的成功。做完了这4道料理呢，现在我要来总结一下这个空气炸锅呢，基本上我是满意的，因为它炸出来的那个颜色呢是非常的漂亮，而且不会说不均匀。然后炸出来的东西呢，是不是跟油炸的一样呢？我只能说，如果你那个食物的油脂量是非常的高，就比如说三文鱼、鸡翅膀跟鸡块，其实它的还原度有一个95%，反而那个薯条，因为它本身就是没有这么多油嘛，所以炸出来会稍微有一点干。可是呢，如果你跟那个烤箱比起来了，薯条它只是需要个15分钟，可是烤箱可能需要一个30至45分钟，所以时间方面呢，那个空气炸锅是略胜的，而且还会控制比较好一点。毕竟那个烤箱嘛，就会比较难控制那个火候，可是空气炸锅只要你拿出来看，如果你觉得不满意，你就是翻一翻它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至于那个时间方面呢，我觉得第一次操作的话，你可以跟着那个食谱，可是之后呢，可以根据你个人的喜好来调整。所以我是觉得15分钟来炸鸡块、薯条跟三文鱼呢，是会比较 overcook， 我就是比较喜欢湿一点的，所以我之后我觉得是调12分钟就够了。然后至于鸡翅呢，其实一个15分钟我也是觉得差不多，因为我是比较喜欢那个水分里面的那个滋润度会比较高一点。好啦，今天的开箱影片就到此为止。喜欢视频的朋友们，请记得点赞、订阅我的频道，还有按小铃铛哦。拜拜。